今天我们花几分钟的时间来聊一聊最近让人痛心、惋惜也值得深思的南航机长坠楼事件。这起事件发生在今年7月1日。根据长春市公安局二道区分局的通报，中国南方航空吉林分公司的一名员工李某某因为工作纠纷，将2名同事刺伤后，从办公楼14楼跳楼身亡。被刺伤的2人，一个是公司工会主席，另一个是飞行部主任。李某某行凶后撞碎窗户，从大楼一跃而下，结束了自己年仅31岁的生命。事件发生后，网络上涌现了大量评论。有人在留言区说感谢这位飞行员的不杀之恩，说他仁义，因为他并没有带着整机乘客同归于尽，而是找到了自己认定的冤有头债有主的对象。这种说法看似是在褒扬，但当我们冷静下来思考时，却更让人心里难受。为什么一个人能通过10年如一日的努力成为南航的机长，在行业里算得上优秀的人才，最后却选择以这种方式结束生命？他到底经历了什么？我们今天就来还原一下事情的来龙去脉。李某某年仅31岁，2024年刚刚取得责任机长执照，也就是我们通常说的单飞机长资格。这意味着他已经完成了严格的飞行训练，拥有独立起降和航班全程指挥的能力。他有一位漂亮的妻子，还有一个1岁多的孩子，本应是事业家庭双丰收的人生阶段。但事情的转折出现在今年6月27日。这一天，李某某在执行一次航班任务时，发生了一起2级飞行事件。什么是2级事件？南航并未对外公开具体内容，但根据业内人士的分析，2级事件通常是一些操作上的小失误，比如地面滑行速度稍快，起飞阶段角度略有偏差等等。在国内多数航空公司里，2级事件并不会严肃处理，甚至连讲评环节都未必会触发。只有3级事件才会由领导召集相关人员分析原因，进行复盘。但令人意外的是，南航吉林分公司对李某某的这起2级事件极为重视，第一时间启动了航班排查程序。什么是航班排查？简单来说，就是在飞行员执行航班任务时，公司派出一位监督检查员坐在驾驶舱后方，全程盯飞。哪怕是一个小小的动作，一个程序的偏差，都会被记录在案。这本来是为了保障飞行安全的机制，但也意味着飞行员承受着巨大压力，在被盯着的状态下，哪怕是心理素质再强的人，也可能出现瑕疵。李某某在这次排查航班中，被监督员一口气写了10几项问题，包括没有准确记住驾驶舱门的密码，飞行过程中手机没有关机或未开启飞行模式，转弯速度偏快，穿越云层时未及时打开除冰系统。这些问题虽然各自看似不大，但量变引起质变。最后，公司工会主席正式通知李某某，鉴于你近期的表现，你将从责任机长降为 Z 类机长，也就是巡航机长。巡航机长，听这名字就能听出来，就是排除飞机起飞降落阶段，飞机在巡航阶段的机长。毕竟飞机在巡航阶段一般都是自动驾驶，机长实际上需要处理的事情不多，出错的概率比较低。与此同时，工资也会大幅减少。飞行员的收入是高度依赖飞行时数的，降为 C 类机长后，月收入可能会下降 30% 到 40%， 甚至更多。而恢复单飞机长资格的条件是累计完成50小时飞行，完成4个起降任务，并且在这期间零差错。听起来不多，但实际上难度极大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得有人给你排班飞行，而当你已经被贴上问题飞行员的标签后，飞行安排往往会变得不确定，飞一次等半个月是常事。而在每一次飞行中，即便是忘记把手机调成飞行模式，也会被认定为错误。换句话说，一旦被降级，飞行员就进入了一个死循环，飞不了足够小时数，难以升回原级别，收入降低，心理压力陡增，出错风险更高。而这期间的工资收入几乎只能靠基本工资撑着，可能只有几千元，连供房养娃都难。在这样的高压环境中，李某某的情绪可能早已到了临界点。7月1日这一天，他前往公司与工会主席和飞行部主任沟通，尝试为自己申诉。我们无法得知当时会议室内具体发生了什么，
但可以想象情绪一定非常激动。最终，李某某突然失控，用刀具将2人刺伤，随后撞碎玻璃，从公司14楼一跃而下，结束了自己年轻的生命。这一天，他的孩子只有1岁，妻子刚刚步入人生新的阶段，未来还有大把的日子可以走。他没有走完。我们能从这起悲剧中看到什么？这起事件暴露的不仅是个人情绪的崩溃，更是整个飞行员管理体系中存在的系统性问题。飞行员培养成本极高，一个人从飞行学员到机长，动辄上百万培训费，动辄10几年的培养时间，离职跳槽困难重重，违约金动辄数百万，几乎没有退路。考核机制压倒一切，稍有差池即被降级，恢复过程却非常艰难。飞行员长期承受高压高责，却缺乏系统心理疏导机制。当差错清零和安全第一成为绝对指标时，我们是不是也该问一句，飞行员是不是也应该有一个更合理、更人性化的成长路径？最后，航空安全无小事，这是底线，但飞行员也是人，他们的身心健康、职业尊严也应是航空公司不能忽视的部分。希望这起悲剧不是一个人的终点，而是整个行业深刻反思的起点。航空公司要在制度、管理、人文关怀上做出改进，真正形成一个既安全可靠，又充满尊重与成长空间的飞行员培养机制。唯有如此，才能真正守住天空的安全，也守住每一位飞行员的初心和生命尊严。